新北市长侯友宜到新店碧潭视察观光人潮分流措施，即使是户外空间，也不能对防疫有任何放松。接下来，不管是平日还是假日，透过新北市政府 LINE 或是新北旅客脸书粉丝团，以及新北观光旅游网，都会提供即时影像，关于当地的人流情况，以此提醒民众。即时影像的串联，让大家很清楚现在旅游地点的人潮有多少。我们 透过这样的上网就知道自己该不该去，尤其停车场，只要超过50%，我们就开始限制。所以你看停车场、看人潮，我们就可以很清楚。 侯市长表示，可以理解民众想要外出走走，转换心情的想法，但防疫一定要做好管控。不分平假日，尤其是人潮容易聚集的地方，都必须要进行人流管制。新北市在清明假期那连续4天，根据我们的超前部署，防疫只有过而不及，把人潮分流管制，以及推出各项分散旅游景点的办法。 在清明假期那4天，大家都非常的配合，并没有造成人潮拥挤，而且封闭型的一个状况出现。所以目前为止，我们已经严格的落实过超前部署的经验，所以我们现在不断的加强，不断的宣导，我们有信心在5月1号甚至端午节的连续假期，做好整个人潮的管控。 针对热门景点，侯友宜表示会落实严格管理，如果有违反，会以发展观光条例处罚，最高可以罚10万元，以劝导为主，处罚为辅，希望市民朋友遵守相关规定。数位天空新闻新北市综合采访报道。